一群驯鹿正在波涛汹涌的海中挣扎，高高荡起的波浪将驯鹿拍得身形不稳。这些驯鹿并非溺水落海，它们正在进行1年2次的迁徙转场。在欧洲最北部的挪威，有着一群这块土地上最后的游牧民族——萨米人。虽然挪威已经是一个高度发达的现代化工业国家，但萨米人仍坚守着祖先的传统。他们世世代代驯养驯鹿，与驯鹿在这片极地上共生共存。春天就要来了，17岁的艾拉和英哥即将跟随家庭一起转场。2月的北极圈，气温仍低至零下30度。每到这个时节，萨米人便将自家所有驯鹿聚拢到一起，他们用绳套挂住驯鹿角，筛选出那些不够健壮、无法完成迁徙的驯鹿进行出售。自古以来，从食物到衣物，从运输工具到现金，驯鹿就是萨米人的一切。艾拉一家住在挪威北极圈内的一个萨米人小镇里，在其他人眼中，萨米人仍过着茹毛饮血的原始生活。其实萨米人也一直在与时俱进，他们也用手机，也有专业的现代放牧设备。唯独每年2次的大迁徙，还彰显着萨米人的与众不同。250公里的旅程，穿越荒野，渡过海湾，带领鹿群抵达北冰洋岸边的一座小岛上。驯鹿有着硕大的鹿体，张开成杯状，能适应雪地跋涉，也能在厚厚的积雪中刨找食物。驯鹿皮毛中充满空气，能极大程度上抵御寒冷。驯鹿头骨制作的鞋垫能让萨米人在雪地上轻松行走。如今营地的苔藓几乎已经被吃完，大多母鹿已经怀孕，牧民们必须帮助驯鹿迁徙，否则鹿群熬不过冬天。对于迁徙，鹿群循着本能把握时机，在头鹿的带领下，鹿群开始朝着海岸浩浩荡荡的迁徙。艾拉一家有着5000多头驯鹿，在迁徙时，萨米人只需要跟在驯鹿群后面即可，一家3代就是驯鹿群的后勤保障。在以前，他们只能用驯鹿拉雪橇，但有了雪地摩托之后，他们的放牧工作更加轻松，但也仅只是体能上稍有缓解。经过了漫长的白天之后，极圈的太阳仍无情地高悬空中，这让精神极度疲惫。他们在原地搭好帐篷扎营，驯鹿群此时也暂停下来休息。母亲梅尔也唱起传统的萨米之歌，在萨米人的传统里，这是感恩自然、感恩万物的歌谣。短暂几个小时的黑夜之后，萨米人又踏上了旅途，但随着往海岸线靠近，他们遇到了问题。因为气温暖和，雪地松软，鹿群的行进速度慢了下来。雪融露出的草皮让鹿群不肯继续前进，他们开始人为驱赶，但气温变暖影响不仅限于此，大面积的湖面开始融化，鹿群无法通过，他们只能花费更多时间绕路。萨米人则趁着鹿群行进缓慢时，偷闲在冰面上钓鱼。他们钻开冰面，用鱼线垂钓，惬意地躺在雪地上，时不时抖动鱼饵，就能轻松获得一条北极红点鲑鱼。旅程到了第9天，行程才不过半，他们已经远离现代文明100公里，全身心投入萨米人的原始生活中。对老一辈萨米人来说，他们最怕遇见狼。在很久以前，狼群的出现往往会带来鹿群的恐慌，但随着1950年猎狼被允许，每猎一头狼还会被奖励2500挪威克朗。狼群已经越来越少见，夜晚的气温降低，雪层变得结实，他们要抓紧赶路。到了苔藓匮乏的雪地，牧民们会撒一些提前带上的苔藓在地上，给驯鹿补充体力。距离海岸越来越近，前方已经传来了春天的气息。艾拉和英哥驾驶着摩托提前脱离了鹿群，他们来到公路上，繁忙不息的车流将会为鹿群带来隐患，他们要拦截公路。头鹿在牧民们的带领下，整个鹿群有序穿过公路，循着狭长的海岸线，鹿群抵达了岸边。此时鹿群熙熙攘攘地拥挤在围栏里，对萨米人来说，鹿群的数量是个隐私的问题，就等同于银行账户有多少钱一样，都是秘而不宣的。接下来，从岛上开过来一艘运输船，他们租用这艘船将驯鹿载到对面岛上，将整个鹿群运送过去需要几个来回。温暖的天气让海面风平浪静，驯鹿即将在小岛上享受几个月的假期，母驯鹿将在这里分娩。阿尔诺亚岛紧靠大海，气温舒适，牧草丰盛，非常适合驯鹿养膘。岛上没有大型猎食动物，仅仅有少量来自天上的威胁。白尾海雕会寻觅幼崽捕食，但只需要盯紧些，便不会有问题。在夏天时，艾拉会回到城里的学校，这不是普通的学校，是一所驯鹿专科学校，教授学生们最先进的驯鹿管理技术和萨米人的传统文化。每个萨米人家庭的成员都有自己的驯鹿，他们通过不同的剪耳标志来区分，从而能清楚辨别驯鹿归属。秋天即将结束，在岛上蓄养半年的驯鹿又将要迁徙回去。牧民们用山地摩托将散落在山上的驯鹿群赶到一起，以往只能凭借人力徒步驱赶，需要数天时间才能完成，现在仅需几小时即可。
鹿群被赶到围栏里，每一只今年新出生的幼崽都需要打上耳标，幼崽被打上和母鹿同样的耳标，这样便可知道是谁的驯鹿下了崽。最后打了多少耳标，只有男主人才清楚，所有人一概不知。这是为了避免家庭成员之间因为财产问题产生心理隔阂。打好耳标的鹿群可以进行渡海了。此趟没有母鹿怀孕，它们无需坐船，可以直接游泳回去。鹿群又循着本能向陆地迁徙，轻松便可渡过数千米的海湾。但鹿群还没全部迁徙过去，天气就骤变。等待许久后，他们决定冒险让剩下的鹿群渡海。此时飘在海上的驯鹿就好像萨米人飘在水上的钞票一样，好在所有驯鹿都游上了岸，没有一只伤亡。对萨米人来说，他们不排斥接受现代文明，但也想坚守自己的传统，希望子女能接受教育后，同样愿意接过他们手中的传承，继续同驯鹿一样去享受着这奇妙而又充满激情的驯鹿生活。